3 generations of a Uyghur family have been safeguarding the Zhaohe ruins, a 2,300-year-old ancient city in Turpan, China's Xinjiang, for half a century. 我从小在这个交河古城周边的村里面，出生的也长在这个交河古城周边的村里长大的。当时我跟妹妹还有这个村里面的小孩，常常到这个古城里面玩捉迷藏。交河古城也是我们小时候的我们的游乐场一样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对交河古城的印象就是以前的古城而已。但是上了大学以后，通过学习，我就了解了交河古城原来是丝绸之路上的一个重要的城镇。交河古城是圣土建筑遗址，从上往下掏挖出来的古城遗址，而且它的建筑方式也非常的独特。交河古城是自古以来多民族居住、多种宗教并存的一个地方。当时的生活在这里的居民，他们信仰摩尼教、金教，然后祆教、佛教等多种宗教信仰的。交河古城现存的大部分建筑遗址是佛教遗址，因为当时佛教在这边特别的盛行。相比我的和爸爸、爷爷他们的工作嘛，有很大的变化。当时我爷爷和我爸爸的主要工作是上城巡查，主要是保护这个古城里面的遗址被别人破坏。到了我现在的时候嘛，我的工作也是跟他们一样，交河古城遗址的保护，但是跟爸爸和爷爷工作的相比，我的工作主要是研究性保护古城遗址，通过开展有些宣传教育活动，然后更大的群众来了解交河古城，更深刻的了解历史文化。